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翠翠，出发去捡贝壳喽。然而今天出门没有看潮汐表，来到这里傻眼了，潮位太高了。这个小丁螺的颜色挺眉清目秀的，这一坨粉色的小粑粑也好看。Big， 小安有沙子了，搓搓，看不清，应该挺好的。来洗个澡。不错哟，是七彩祥云哎，许个愿吧，祝大家好运。看看海浪又给我送来了啥？一个紫色的贝壳，这个巨大的有点像花篮菱蛤耶，没见过这么大的。看一眼里面，没色，好像又不是。bling 的不等蛤，沙子走开，里面有点瑕疵了哈，是在壳里面的。算了吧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有一点小破烂了，也是黑黑的。拜拜，没什么好东西呢。这个凤螺看一眼，头的尖断了。白色的大玉螺，这个挺旧的了。这个还有一点点红的，但是头断了的芝麻螺。虎螺这个也破洞了。其实这边的丁螺的颜色还挺好看的。淡淡的紫色，特别适合做手工。又是凤螺，看一眼，这边还挺好的啊。这边有个生气的脸，在这里发现了一个不等蛤，也挺闪的哈，也是有点瑕疵了。它好像美人鱼身上掉下来的鳞片呀。溜了，北海没有什么好看的贝壳了，你们别来了，去涠洲岛或者海南岛吧。好像这个夏天要结束了哟。